强台山陀儿逐渐接近台湾，各单位都上紧了发条。吉安乡公所1号的中午就提前将乡内几条步道以及临海的脚踏车步道进行了封闭的措施。另外，也针对了仁和村农田灌溉沟渠易淹水的区域和水利署吉安工作站前往现场会勘，希望能够找出解决之道。1号上午，花莲市以及吉安地区太阳稍微露脸，不过根据中央气象署资料显示，山陀儿完整结构，强风豪雨不容小觑。而为了民众的安全，吉安乡公所1号中午就提前将乡内几条的步道以及临海脚踏车步道进行封路措施，衔接南滨海滨的一个化人，还有我们衔接整个海豚情深的海岸线，以及我们自行车步道和山上的4条的枫林步道等等的这一些步道，我们该进行封路的武馆道，我们的这个运动休闲的这样的一个设施设备，我们都是暂停先封止的。下午开始，部分地区就降起了雨来。乡长尤淑珍在仁和村长陈淑美陪同下，与水利署吉安工作站长林明松一同前往仁和村中正路2段容易发生淹水的区域进行会勘。这里的农业灌溉沟渠与平常排水沟共构似乎设计不良，清出了许多垃圾，也担心山陀儿的降雨量会造成堵塞淹水。有这些杂物在这里，所以会堵住，水就满出来。农田灌溉沟跟我们生活的灌溉沟的共构的部分，那谢谢村长作为一个防护。那我们现在看到了一堆的生活，包含了牛仔裤、鞋子，还有一些饮料瓶跟生活水管，都在水沟里。所以在这里呼吁我们的乡亲我们在作为一个防患建设的维护同时，请乡亲也要发挥我们的生活品德，让我们这些很难以处理、不会腐化的东西，不要进入到沟渠里面来影响我们在整个大风、豪雨、抢灾的过程中的阻碍物，甚至于是影响阻塞社区，造成淹水的这样的一个部分。我们尽量在灾前的话，我们整个进入过路涵管跟灌溉沟的部分，我们都会请厂商来清淤。然后在整个阻塞过程当中，我们未来的发展方向的话，是把我们的灌溉沟渠跟路侧沟的部分把它打开，做整个拉直过程，然后再过来做一个挡水板的地方，让垃圾不要再进来。相关的地方都会做一个拦路栅。然后拦路栅的话，整个做的过程当中，常常被拆除偷窃。尤淑珍则表示，垃圾废弃物不要随手往排水沟丢弃，不然大雨一来，容易造成排水不良，严重时还会造成地区淹水。乡亲民众一定要有公德心。记者刘明胜吉安采访报道。